Hello，大家晚上好，我是楚莹。OK，今天呢很开心，因为来到怡保，访问到我身边这位美女啊，美啊，当然是美的嘛。她老了，但是还是很美的啊。这位美女呢，她吃了许多有很好的见证。但是呢，我要介绍我旁边这一位，来自我介绍一下。大家晚上好，我是鲁晴，楚莹是我的上线。我身边这位美女其实是我二姐，她叫做侯毅。她今天要来跟你分享许多豆为什么这样神奇这样好。就叫她自己本身分享给你听。她吃了许多豆的感觉是如何？侯爷，我问一下你，之前你跟我讲你是咳嗽了很久是吗？咳嗽的情况是怎样？我咳嗽的情况很多痰，那个痰是在坐在看电视的时候可以用那个滴数一盒的，哇，真的，很可怕的，用滴数一盒，整包，那个滴数一盒的，这样我就吃了这个东西呢，许多豆，吃了许多豆呢，我5天后我觉得很好，没有痰，这样没有痰，没有痰了我很高兴我的女儿就讲，哇，妈妈你吃的这个东西很好。后来我回来怡保，我23号电头发，电了那个头发呢，那个药水是可烈的药水，我就敏感，皮肤敏感，整个人的耳朵颈项眼睛肿，哇，像孤立哦。眼睛肿了。后来我就26号，我的女儿在怡保，她就跟我拍照片，哪里知道27号的时候，2个眼睛更肿，肿到眼睛不能看到的，真的，是哦，肿得很厉害。后来我的女儿回去跟她的阿姨，我的旁边的妹妹，她讲，我2个妹妹讲，她说你看妈妈的照片厉害哦，肿到这样厉害。我的第3的妹妹呢，第3的妹妹，她就跟我打电话跟我讲，你快点吃个什么许多豆，对啊，你快点吃2包下去，晚上又吃2包下去，一天吃4包，一天吃4包。后来27号、28号的时候，我起来的时候，哇，整个消的我很高兴哇，真的一天而已哦。2个眼睛全部消的我，早上2包，晚上2包。早上2包哇，很高兴我就讲，我就又打电话跟我妹妹他们讲，我已经消了，我很高兴我讲，这样。然后你跟我讲，你吃了消了，很高兴了过后，你会觉得你人很精神了是吗？是，我的人呢，以前呢，还没有吃许多豆的时候许多豆的时候，我的人呢，好像要抹地要抹地要做东西，比较很累这样，不想做，不想。现在我吃了这许多豆的时候哇，我要抹地很轻松，我的人很轻松。我什么都做，我煮饭也很喜欢做，我煮饭也很喜欢煮了，我抹地也喜欢做。讲话也比较有力一点。我做什么都有。以前我咳嗽还没有吃这个西罗豆的时候呢，我的裤子一天换几次的，那个尿流出来是一直咳嗽一直尿流出来的，自己很伤心你就不知道。后来吃了西罗豆的时候很好，真的是很好。你看我们的许多豆棒不棒？真的是我们的许多豆真的是很棒哦。你们就相信我啦，真的很好，我每个朋友我都有跟他讲。我刚才忘记介绍侯毅，你今年多少岁？我今年74岁。哇，74，你看他样子几年轻。46年的我。哇，44。你看他样子几精神哦。是现在我吃了这个很好晚上又很会睡很好睡。很好睡吃了这个晚上很好睡一直睡到天亮我又起了眼睛开多点，又再睡下去，睡到天亮。你吃了多久？
我18号吃起的，吃到现在差不多2个星期了。 2个星期，12月18号吃的，到现在，2个星期多，就有很好的见证。所以呢，我们家里有任何的老人家，都是需要到增加他们的免疫力啊，或者敏感啊，许多都真是对我们家里每一个人都是很好。真的是很好。OK， 好，今天我们的访问就到此结束了。OK， 我们下，拜拜。